鼓鼓跳到腰断没人理，一旦吉他全场尖叫。鼓鼓左的妈妈跟妹妹惊喜现身，提早帮她过生日。图相信音乐提供20001804.15。潮流全能创作歌手鼓鼓2016年12月3日交出首张个人全创作专辑 Make It Mine。 鼓鼓可以哟，发行至今497个日子，鼓鼓一路走过台北、高雄、台中、桃园、上海、北京、香港等，唱了超过30个城市，举办演唱会及见面会。昨14日重回高雄的他说，现在站在这舞台上，脑子画面都是当时新歌演唱会的情景。那天台下300多人，没座位，大家一起唱歌，很开心。另外，他的妈妈跟妹妹也惊喜现身，帮他提早过生日，让他非常感动。鼓鼓在安可场演唱会精心准备劲歌热舞，图相信音乐提供20001804.15。昨日鼓鼓在高雄举办 Make It Real 可以哟巡回演唱会安可场，精心准备劲歌热舞，孩子弹自唱，他一拿出吉他，全场尖叫破表。鼓鼓吃内地说，难怪师兄五月天说一定要弹吉他，刚在那跳到腰快断了没人理我。接住他自弹自唱，谁对你最温柔，告白气球，更独家现场卢广仲、鱼仔。他感性地说，感觉到自己长大，面对的岁月风景也有些不同，最近失去太多朋友，大家都陆续面对身边的人离开的习题，试着学会接受，多了很多想念，开始懂得珍惜。我想要唱这首歌，唱出心中想念的声音，期许自己也可写出这样的歌曲。感触良多的他，在练唱时多次哭到无法自己，完全唱不下去。鼓鼓高雄演唱会感谢歌迷相挺，图相信音乐提供20001804.15。这次的演唱会惊喜不断，先是跑友彼得兔百忙之中抽空力挺鼓鼓，以及控肉鼓鼓歌迷的昵称们秘密准备庆生手幅为他提前庆生，他的妈妈与妹妹也偷偷拦下送上生日蛋糕，让被蒙在鼓里的鼓鼓感动不已。最后一天没吃东西的鼓鼓看到美味的蛋糕，还忍不住一口接住一口吃起来，让平常爱和鼓鼓互亏的歌迷在台下大喊会跑。鼓鼓演唱五月天歌曲倔强，忍不住泪崩。图相信音乐提供20001804.15。